透风，还是觉得这么冷呢？该怎么办呢？其实我也好怕冷哦，到底该怎么办呢？没有关系，今天有很多来宾带来他们平常保暖的小东西，又可爱又实用，来，请他们告诉你。保暖方式用错，小心皮肤烫伤毁容。医疗记者胡素琴提醒你如何正确使用保暖物。资深媒体人许建国，取暖的方式非常传统却很温暖，是什么呢？待会就知道。有哪些保暖的新品，携带方便又贴近生活需求，网购平台资深品类经理今天要一一介绍喽。小孩受寒感冒最麻烦，资深媒体人 Juby 平常怎么帮小孩保暖呢？活动主持人林恒君，常必须穿少少在寒冷户外主持，他有哪些保暖秘方呢？到处旅游的作家凯莉，觉得在台湾怎么样保暖最有效，待会听他分享。哦，这个冬天啊，怕冷几乎是女生的专利啊，真的。但是在聊怕冷之前，我要先问一下，为什么许建国在这里？对啊，我为什么会在这里？你女生都对啊，对，你是少数怕冷的男生。你在假了，怎么会给我们拥抱？对，我真的很怕冷。我只要紧张，天气冷，我手脚就会冰冷。你也是手脚冰冷的男生、啊。对，我手脚冰冷的人，对。所以你看我通常手脚冰冷的时候，我都有两个方法来让自己的手跟脚暖。嗯，有一个是有道德的。这个让自己暖起来的，就用暖暖包，就在手上搓，对不对？对。那脚那个鞋子里面就塞个暖暖包，放在袜子里面。对。所以就比较有道德性的。另外一个不道德的吗？也不道德的，也不道德。手冷的时候啊，这边没有其他男生，就直接这样。哇！靠别人的体温。哎，就超靠男人的用。不是，靠人家那个脖子后面啊，塞进去啊，别人就有这种啊，那会吓。缺德的男。男生，你知道以前这样玩，这样插进去啊，就手里面软，那个被你插，所以那个人就浑身这样子抖动一下，尖叫，你有惊了。班上以前很多男生就这样玩这种游戏，我们要吃冰，好恶劣哦。对，你是四肢冰冷，对不对？我会失去知觉，我的脚会失去知觉，对。而且我怕冷到那时候，我想要自己自助旅行，然后去丽江。那时候它温度大概就是平地大概都是一两度到零下，山上大概是-20几度。然后我要去的时候，在机场我就开始哭出来了。我那么怕冷，那还逞强要去那边干什么？我就在机场落泪，真的假的？好没用哦。对，可是因为你知道，我很想要去看香格里拉，我觉得好像很美。就到当地怎么样？雪下太大，温度太低，封山。你完全什么都没看到。我是为了什么？我的人生。真的去太冷的地方，真的找死啊！对，会很害怕。其实我们女生哦会怕冷哦，其实真的不外乎是一种报应。为什么嘛？我跟大家讲，这是有原因的。因为呢，夏天大家拼命干嘛呢？吃冰减肥，减肥，对不对？对。你减了，你体脂什么脂全部都没掉之后，你到冬天，你自然没脂肪可以保暖呢、啊。所以你意思说，我们要像北极熊一样，到夏天拼命吃什么海豹增加脂肪？对，你快要到冬的时候，你就开始储存脂肪吗？不是吗？就开始囤积脂肪。我宁可不要，这什么方法？可是试过很多了，就是暖暖包什么包，可是有没有效果？有，但是好像你就觉得放胸口就胸口热，然后放肚子就肚子热，对，然后放腰就腰热。放哪里能够让你觉得全身都暖？有一种说，人类体温啊，感觉最敏感是那个上背这边，所以有任何认为放在这边温暖了，然后全部就温暖了。可是还有一个说法是说在下背这个地方，所以你会注意到他们现在有些服装设计或内衣设计的厂商，他们会在这个你的下背这个三角的地带加厚，就是因为他们觉得只要在这边保暖之后，你的身体会温暖的感觉会提升，反而不是以前女生都喜欢放在肚子，有没有？对，其实肚子只对你身体痛有效，比较不是。我觉得放脚底会比较有效，哎，我觉得手脚暖了，对，全身就不会冷，因为它只有它在外面呢。对，因为我曾经听过一个中医师讲，他说脚底是有穴道的，所以呢，我就有一次就突发奇想，因为我看到那个就是现在很多那个屈擦式的那种，你知道他们就卖一种脚底专门用的暖暖包，你知道生平第一次贴过。你知道那一贴，你自然会发出一种非常温暖的声音，有没有？从因为你这样灌热到头了，对，就那种感觉。可是我是去欧洲的时候，冬天去很冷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就买了几个贴在脚底下。可是你知道吗？一开始它还没那么烫，后来它就很烫。然后手还要贴在手上。
对，鞋子里面有颠颠的。更麻烦的是它会脱落，会，因为它是双面胶，然后因为你要是贴在这里还好，你不常动它，贴在那里你一直在走，可是里面，所以你要套袜子，对啊，你要套个袜子，我也有，谁会在冬天赤脚贴暖暖包啊？它还是掉啊，最后就捆成一团，卡在你的脚底下，勾在那边。基本上我个人认为这个不太好用。我刚才 Juby 说了之后，我就很不想说了。我应该是现场女生完全不怕冷的，我就算在北海道大风雪，我也坚持要穿裙子的。真的是叫做爱美不怕流鼻水，我没有，我真的就是很不怕冷，我就是即使很冷很冷的地方啊，大概只要躯干部位保暖之后，其他都躯干部位就是从脖子以下到你的那个臀部这之间啊，有充分保暖，我其他都是完不怕。贴满暖暖包，你就可以在北海道。我甚至都不用暖暖包，我去了北海道，我记得那个时候开始下大风雪，甚至他那个雪是到他机场后来关闭哦，因为我们的下一班机就进不来。那样的情况下，我在日本。我在外，就是在外面，不是在屋子里面哦。我可以只穿四件衣服，就是连外套、带罩，从在里面，就是在外面玩啊、拍照啊、干嘛这样子啊。你好勇气啊！另外一个人呢？另外一个叫吗？我就跟你讲说，那我们家刚好有一个相反的，他跟许建国先生一样，就是我男友，他就刚好是超级怕冷的男生，他大概就裹了。你们这是绝配耶！我告诉你，绝配，光是裤子大概就穿了3到4件，我推测。然后反正我想说，奇怪，你平常腿很细，怎么这么粗？包成团的。很多件，我觉得保暖的东西哦，还是最重要，还是在里面啦。就好像他刚刚有讲到那种保暖的羊毛贴身的那一层，或是卫生裤，我觉得里面一旦暖和的话，你外面只要就算一个薄的针织，是，然后外面再加上一个雪衣，这样 OK 了，或者一个，所以钱要花在最里面。可是我现在最里面，我现在发誓不再穿卫生衣，为什么？我去到最冷的地方，我之前在学校的时候就穿了一个那个，你知道，柔民北北穿的那种卫生衣，就是肉胎的肉色的。跟同学出去的时候，坐在房间的时候，我就一脱，他可能觉得你在模仿自尊。我跟你当场每个人都大笑，在这样翻滚，就是你怎么会穿柔民北北的那个御寒的东西呢？那衣服是谁买给你的？那是我妈妈，她说天气冷，她说你穿在里面又不给人家看，又不给人家看，什么关系？建国是眷村长大的，许妈妈可能看过隔壁北北都是这样子。我爸也是这样穿的、啊。我跟你讲，穿的真的有用，因为它这两个地方箍得很紧，对，脚也很紧，箍得非常紧。但是柔民北北还有一个妙计，你有吗？就是他肚子上有一个东西是围在那里，然后肚子大大的裹在上面。对，那个是年纪大的啦，我们是年纪轻的时候不是。哎，可是我以前国高中校外冬季旅行，我就会围肚兜，然后同学就说这什么东西啊？对，我说你们不知道肚脐保暖之后全身就热吗？你少来了，脚底也要，肚脐也要，对，就全身跑。所以我有带了这卫生衣，这是改良版的，可是也大概有8、9年的历史。哎呀，那领口都发黄，我可以穿了。我现在都不再穿啦、啊，完全不再穿。我跟你讲，那个肉胎的比这更恐怖，对，超恐怖的。然后非常合身，很紧，然后这边全部最，你知道最丑就是裤子的那一部分，前面一大包这样子，对，裆又很低，对，然后就你要走路要这样子走，一包在那边。不会啊，大家会以为你是郭富城啊。许建，我今天还带了一个东西，我非常的欣赏，是真的，真的超好用的。这哎，奇怪，你用的东西很柔民贝贝。